妈，我不让你打吗？就这打，你打嘛！我怎么不敢打？煲糖嘛，你可以煲糖嘛。煲糖我煲啥糖啊？我起这么早，我凭啥煲糖啊？那我不能来钓吗？那么多的空位置，你夹着短竿打，钓鱼讲点武德嘛，最基本的东西啊，下来后到的问题。你不要钓罗非了，投铁吧，钓叉尾吧，跟我一起。钓啥尾啊？啊，还钓罗非啊？明天才钓。还要被割啊？啊，最粗的韭菜，走吧，钓叉尾吧。哎呦，上来就6.3米了，是个毛都无。走吧。这开年的罗非啊，真的特别难搞啊，已经空了4场了。今天呢，天气下雨，又是雾蒙蒙的一天，我估计啊，今天搞罗非比较悬。今天就听星星的劝啊，我看他钓叉尾，我也钓叉尾。你今天想钓几条？钓几条就几条。现在开年都这么保守了吗？星星说的还是有一点道理的，大家罗非都难钓，有人空10几20场的。今天呢，钓这个叉尾应该还是可以的啊。他这个塘线杆是6.3米，我上来我也不管它了，直接开6.3米了。我去，这对面的这么快就上鱼了，已经上2条了。这叉尾有的搞啊，这罗非搞什么搞啊？直接干叉尾啊！我前期上来呢，杆子选择的是一只极强的这个长杆6.3米的，主线3.0，脚线03的一个 P， 钩子8号罗非绣。因为这叉尾它有牙齿，我们钓的比较钝，防止它吃进去了，直接用 P 线干它。是不是啊？星星，你今天必须钓10条叉尾啊！没钓到10条叉尾，钓费你付了啊！还让我付钓费呢，看不起谁呢啊？叉尾人家就连杆了，不干叉尾啊！这他妈识物者为俊杰，来了！我操！我操完了！中鱼了哥，听我的没错吧？错了！海带师傅来钓叉尾。我去，叉尾还是好玩呢，别吃生猴了啊！看到没有？这身上有这么多点，有点麻烦的。进去吧，等你这个雨越下越大了啊！来了，哎，小叉尾，别跑！哎呀，这长竿钓这个鬼东西啊，别说还有点难搞。来吧，看到没？这鱼给我吃进去了，它咬我它给我咬了15口啊！进去！哇，这抄网都还没有装，都已经上2条了。哎，来了，我有口了，来了！对，有人帮我抄鱼就快了，到这边了，解钩，又吃进去了。阿伟啊，我靠！来吧，哟，黑碗喽！你咋就这么猛呢？来，叉尾还是好玩啊，还是好玩，漂亮！哇，东哥，我超碗拿过来，东哥。哇，星星那边也中了，去到星星那边去。第一次钓这种大胡子鱼啊，就是你们说的叉尾，超叉多。我去，这个肯定是比罗非好玩多了。星星那边已经中了2条了，看到没有，兄弟们啊？钓罗非没口，就钓叉尾玩，这傻鱼了，知道吧？下去啪一下拖着就跑。但是呢，这个鱼啊，就是钓新放的那一天，到后面呢就不是特别好钓了啊。无鳞鱼呢，阴天雨天这是非常好钓。你看这个今天这种天气，真的天助我也啊！来了。又是个大的，来了，东哥，别吃了，又是个大的，黑碗，叉尾，大叉尾，都吃进去了吗？没有吧？我去，进去。那我们车上还有长竿吗？没了。这个吧，来了！哇，看看，哎，这个都好玩了，不搞了，抓紧时间
抓紧时间，没了，进去。那车上有没有车辆的吗？你开点散炮啊！没长杆的，有长杆我怕了。你现在你短杆不怕，你把散炮抽起来。你要不呢，你搬到这个位置来，那边有东西直接搂到前面去，坐到这边来。不讲武的，哪有说他妈的以后面来的2个长杆加一个短杆的？钓鱼都有不成文的规矩吧？一大堆空位置，夹着短杆打。包糖嘛，你就包糖嘛。包糖我包啥糖啊？我起这么早，我凭啥包糖啊？那我不让你打吗？直接打。你打嘛。我怎么不敢打？我不能来钓吗？那么多的空位置，你夹着短杆打，钓鱼讲点武德嘛，最基本的东西啊，先来后到的问题。来，我们大家评一下理啊。现在呢，刚好我们站着有个兄弟在对面玩，大清早的跑过来，在这里做一个位置，在那短杆在那里钓，全部很多位置都是空的，来2个人直接长杆夹在中间打，大家继续评这个理就行了。没口喽，停了。来！我靠，全堂全部聚到那里去了。那边角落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只看在那个角落里面。那地方呢，就是腐败的东西比较多啊。叉尾它就食腐性比较高嘛，吃一些死鱼啊，或者吃一些小鱼、活鱼的，就喜欢待在那里。现在养啊，老板。刚才那会儿停口了，就钓友说把养鸡打开，我这个地方走水，我那窝子都白做了，没口，换另外一种办法。哇，流氓的，自己拖到底部去。好，来吧，那抽，快点！你看啊。我现在呢是坐在打养鸡旁边，这个养鸡一开，基本上呢就属于走水很严重，我就换了一种双铅钓法，就是抗走水的。一般的呢，我们运用在黑坑里面呢去钓呢，就是在开养的时候走水，它钓的比较多啊。然后你会看到啊，我在这里，我下面这个铅呢是正常钓的铅，是走动的。漂这个地方呢，我又包了一个铅上去，漂上面包的铅就是刚好能够把你漂压下去，然后把漂往上面多推一点，能推多少推多少，反正就是远离这个走水的一个区域，让那个铅坠啊把漂压在这水里面能立起来，然后立个留个7、8目、5、6目都行，你走水就影响不了你啊。还有40来分钟，看一下能不能摸多少条。刚放鱼就来口啊！感谢老板放的鱼啊！我靠，又给我吞进去了。好。哇，肥肥胖胖的，看到没有？嘎嘎嘎嘎嘎嘎，进去，来了。啊，东哥，快点了，快点，抢时间！没吃进去，嘴边。来了，手竿鱼啊，手竿鱼来了，东哥，快！叉尾就需要新放了。手竿鱼啊，很完美。可以了，拿菜。东哥，干鱼啊！我东哥嘞，哇，这个大，快点！来，先看到这里钓啊，又学到一招。这种钓法就专门靠你们拿养的，以及河流走水的。比你罗非强吗？罗非强多了，罗非开朗本来今天呢要去的那个钓场退票了，还好星星带你破规了。来，放进去。水全部弹没了，60去了皮是吧？我们今天60斤啊。对。60斤的话，那等于说他在33斤上岸了。我没问题了，好吧啊，放新鱼了啊，接住啊，对面的。今天的话，这个叉尾还是很爽的啊！下去之后，不需要抓口，抓啥口？拖着就跑。烦的点就烦在哪里啊？烦在有时候打骂了，它吃进嘴了，在那搓，这手上这里咬的都是红的。这里还有一个事啊，就是今天在钓鱼这个过程当中呢，发生了一些不愉快的这种事情。其实啊，
钓鱼很多时候呢，它有一些不成文的规矩，比如说啊，像你在钓的过程当中你狂口，对不对？然后那个别人没有经过你允许过来蹭竿的，丢到你窝子里面的这种呢，啊，基本上这种是属于啊不守规矩了。还有包括呢，有时候很多人大清早的早到钓场占位是为了什么呢？是为了多钓了1、2条鱼，为了开心。有时候呢，这时候你就看别人先来的钓的是短竿还是长竿。如果是短竿的情况下，那有可能我们喜欢钓长竿的就会去规避它。你要不然的话，你长竿往它旁边一坐，你钓的人家不开心，你这场鱼你不可能钓开心的，对不对？特别像今天早上2只长竿夹着1只短竿的时候，你看都看不下去，是吧？所以说啊，很多钓鱼呢，它都有一些不成文的规矩，我们尽可能去遵守，因为钓鱼大家是为了开心，大家开心才是真的开心，好吧啊？这期视频呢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各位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你觉得黑坑有包捞吗？我是来带你吃肉的。这个是隔壁老板喊我过来帮他报仇的。上次老板不在，我2个输了他几万块，2万8。输了2万8。那一个下午，等于说2场亏了4万多。差不多是吧？趁老板不在，过来偷家，隔壁老板都蠢蠢欲动了。抽号是吧？来，你把号给他抽。我的号了，发给他就是不用做了，就是11个。2号门41，给个建议啊，大师傅，我第一次来啊。要你就41， 41是吧？41就41了，41，就这里了。今天我们来到了佛山西郊顺源钓鱼场。钓大飞，收费1060，今天必须偷家成功，把料给它开了。散炮2包，像大飞塘老鱼偏多，横行霸道素柚5盖，9盖黑水6盖，大飞白奶4盖，水比1比0.5，静置吸水3到5分钟，再加入赤尾青，搅拌均匀。那我们的散炮也开好了，200毫升拉个球。400毫升水，静置发丝，冷冻1包干味，再抓一把散炮进来，横行霸道素柚1盖，9盖黑水1盖，大飞白奶1盖，横行霸道老鱼反着用，将素柚加到饵料里，再将开好的拉个球和冷冻饵充分的揉打均匀，再加入赤尾青，再将开好的冷冻饵反复的叠压。将里面的空气排挤出来，那我们的饵料就开好了。今天我们前期上来选择了一只3.6米的8号2S 911，主线2.0，角线1.2的碳线，浮漂吃线2克，南征北战，找到底开始抽窝，这个位置有点走水，还反光哦，先不管它啊。我们前期上来呢，就把窝子抽完了，那就开始走节奏、走频率了。先把鱼聚过来以后呢，再慢慢钓。那鱼都没有聚过来，你省不了这一步的。到底没口呢，就直接抽。这个地方还有一个世界有名的，那边，这里是个风水宝地，希望能保佑我一下。在心里面啊，先给他拜3拜再说。来，哇，哎呦，先跑一条，给大家助一下兴啊！哈哈哈，反正我已经给大家助兴了啊。第一条正口，啊，放口放过了，切了，再接着来。黄，牛逼牛逼，差20，命呐，这就是，跑个篮子，这就是命呐！你要钓这种鱼的要技术吗？不要，要什么？要运气，知道吧？又喝别人的红妞啊，这红妞是酸的呀，一点甜味都没有啊，又酸又涩。哎呀！来了，没有带书包的，正口12点，正口12点，来了个学习成绩差的，短肥的，漂亮很漂亮啊，
就学习成绩差，不带书包出门，作业都不带。第一个，这种白板没前途的，哪有单调白板的？要掉就掉空中。来了，连点口还不打了？看到一个点口啊，大公飞，头都是红的。就你呀、也在水里谈恋爱啊？这种身上红红的大公飞呢，就是在水里面谈恋爱，学习成绩那么差，一看呢就是读书的时候呢，就是坐最后一排的那种的，书包都不带一个。第二条，好，小伙子哟，你肯定是正口，你往哪跑？那罗大飞还想啥口啊？你有那么一点点就够了。一点点你的头很精锐的，下去就完了。你有个1/3目、1/4目的口都是好口了，别跑！啊，体育，哇靠，体育生是吧？体育生不带书包的，这一条比刚才那条要大一点。你看这个嘴，这么大的一个嘴，小半目的口，这么大的一个嘴，不带个书包出来。第三个。不行，还得再办一下，X50、X30、X20都行。情况不对劲了，后面的天黑压压的，我感觉背后凉飕飕的风过来了。又是一个没带书包的，正口。第4个，黑坑的鱼情随时都在变化，今天的跟昨天的那完全都不一样，上10分钟跟后10分钟又完全不一样。还说带我来吃肉，那把我的肉都割了一大块，自己坐在那里，肉也被割了一大块。Tell you all about it when I see you again. 这个感觉好像不是开玩笑哦。停中！还包捞，又是挨打的一天吧？我抓不了，跑我哪里跑？正口撒点的。哇！哟，大哥，这正口真的不能再正了，怎么跑？来，再上一条，来。哇，正口撒点往哪里跑？我进！你搞了几条？3条。说好了带我吃肉嘞？我怎么带你吃肉啊？黑坑哪有包捞啊？什么？跑！偷袭！啊！吃了就想跑。来！哇靠！哇！下一条，我挑正口，我就一个不是正口。第10条，4条白板呐，打那么多白板有啥用啊？打那么多白板，我也想像他们一样啊，打1条就可以手感走了，多舒服啊！过来回鱼啊！起了，到钟了。不用老板喊了，回鱼啊10条还是9条？10条，10全10美，差你一个，10个，差一个。今天这里呢是10条，所以说钓鱼黑坑来讲，哪有什么包捞？不可能有包捞的说法。哪怕你昨天在一个位置呢，你破百，你钓再多20条、30条，你今天过来呢，有可能1条都钓不到。同样的一个位置，别人上午能够钓很多，你下午呢也有可能连1条都钓不到。这个东西啊，天气说了算，不是说是我们说了算，只能说有口的时候你手脚快一点，多搞一些。那鱼情不对的时候，它就这样的。今天这个鱼呢，整体的全部都是在水面浮着的，到现在为止都还没有下底，那没有办法的事情啊。
黑坑没有常胜将军，也没有什么说钓的特别好的，黑坑没有技巧，只有天天搞。兄弟们，那么这期视频呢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各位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哇！这是啥？这是起竿。哟，我去，吓我一跳，这个鱼。哥啊，咱们这会儿去哪儿？你先走，你先出去。主要是车没油了，马上。车没油了，先去加油站。走，先出去。95加满。哥，加满了，这么贵，不过数字还可以，数字可以，多少？666，是不是？哎呀，下次咱能不能别开这个车出来钓鱼了？当然。你没听人家说一句，最近有一个很火的梗叫什么？95加满倾家荡产，98加满3代还款，哥。不花，等一下这个加油的钱去找黑坑老板给他盘回来。有气势的很。走吧。跑了300多公里，终于抵达牛鼠峡了。但是到了这边呢，发现一个问题，又是下雨。我这油箱的油呢都已经跑见底了啊。那我们不管，这地方来都来了，一定是要钓的。那么这边呢，我们去年在这里打过很多场这个罗非，然后今年还是第一次过来，还不知道这边怎么样。还有我的一只7.2米的猪彩，输给了这个老板了，然后在这个老板那里放着。我们不管了。今天的话，怎么样也得罗非给他抱一下啊！我们先去准备东西。这下雨咋办呢？今天的话打拉饵啊，因为想着节奏打快一点，所以还是打拉饵。这差不多的话是一个200毫升左右，220、230毫升左右。然后加水。开罗非这个冷冻饵呢，要先开拉丝粉啊，它跟开其他料不一样啊，它得有一个开拉丝粉的步骤。啊，我们先放那里吸水。一份的冻料呢，一份干味，一份腥味。主味型呢，依旧选择是凤梨啊，凤梨放40粒左右，因为我们今天是开拉饵，所以用量会相对来讲会大一点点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然后甜蛋奶呢也是40粒，因为奶味啊，它在这个季节是比较突出的。能量果酸的话就点个20粒左右。果酸的话，它不管是在天热的时候，还是说天凉的时候，它能起到一个促使的作用啊。在这个这种下雨天呢，这罗非我们还是需要去多放一些酒味，因为酒味的话，它可以在天凉的时候打一些穿透，穿透效果会更好啊。OK。先把这个冻料呢去给它捏碎，捏均匀。然后将冻料跟这个拉丝粉呢给它打开。我们将这个刺尾青放进去。在这个季节呢，虾粉是必不可少的啊，因为再加上天气变凉，这虾粉是一定要放。
但是呢，今天有个问题，就是我听说啊，最近这个地方它会有一些小罗非淋鱼闹窝，所以这个虾粉呢，它放进去是有利有弊的。 就看你的一个钓法出发点是怎么样子的。如果说你是为了那个鱼口更好，它吃的或者说是鱼诱过来更快，那么虾粉是必不可少的。那如果说你想要避开小鱼，那么这个虾粉呢，就可能是跟你的想法背道而驰，因为小罗非更喜欢吃虾粉。 OK， 我们的料就已经开好了，放旁边。我们再把这个散炮开一下，散炮估计要开个3包。主味型的话，我们用白果香，差不多的话就是10毫升的一个白果香。能量果酸呢？ 能量果酸5毫升就够了，药酒5毫升。哦，再甜蛋奶，甜蛋奶一样的10毫升。啊不，把那包拿走。这个雨越下越大了，赶紧开完。 OK， 那么去年呢，我们这个地方是钓过几次，今年这个地方我们完全没过来。这边现在是一个什么样子的鱼情，我们也不清楚。反正呢，这个下雨天呢，我们选位置，尽可能的去选在浅水位做钓。深水区呢，可能在这个季节刚开始，罗非还不太愿意去。那么在现在的这个时候，温度上来了。 但是呢，更多的鱼呢，它是喜欢往浅水去，因为它要做窝。好，希望今天的话，鞋子不要湿了，裤子不要湿了啊。哥，啊，你确定你坐我旁边吗？一点眼力劲儿没有啊？咋了嘛？我坐你旁边。你坐旁边给干闭口，你还专业挑我的旁边坐，还挨这么近。哟，这个叫什么？年轻真好，这种人真的是。专一坐我的旁边，咱也不知道是。 怎么回事儿？那邢老师少戳点我，手下留情了。哼！啊，邢老师，知道害怕就行了，要不你挪个位置去吧。算了吧，这下雨挪的不方便。要等一下怕的话，你就稍微挪一下位置啊。好，不用坐我旁边。好，给你一个挪位的机会。好。你这是把我交给你的都用到我头上来了啊！对。最近在那边疯狂抽我已经抽了10几头了，我这边也不管。那么我们今天这个杆子呢，选择的是一支3.6米的玉衡8H，主线2.0，子线的话是一个0.3的 P1线，浮漂吃铅1.75克，然后钩子是一个8号罗非绣啊。这漂是我们的一支战略漂综合漂来着的。我们先找理，不管它，因为我们选的这个位置呢是属于一个浅滩来着的。那么如果说你杆子用的太长了，可能会打出去。 会打出去那个地方就到深水了，选择短了之后又太近了，又怕那个鱼聚不了窝，所以就选择了一只3.6米的啊。我们不管它，先钓，先让星星多抽一会儿窝，先让它多抽一点。我现在这个漂向呢，很多乱七八糟的动作，一看这种口就不是大个体的罗非的，就是那种指甲飞啊、小飞。 在那里闹。像在这种水库形式的做钓啊，它这个季节小罗非是没有办法避免的，所以我们在开料的时候呢，它的一个思路就一定要明确。虾粉呢加多了以后，就会有这个样子的一个结果，就特别招小罗非。所以我们在这个时候的调钓，尽可能的不要选择调得太灵，调钝一点，甚至呢调低目。 钓高目或者调低目钓低目，
去有效的去过滤掉它那些虚假的、无力的小动作。小罗非的动作实际上它的一个幅度是很大的，但是呢，它的力度没有大罗非吃口的那种力度大。虽然说大罗非的口小，动作小，但是它是很有力的。所以我们一定要学会去区分这种口。在车前面，往前，嚣张，在我面前你还冲战斗飞，我就是一个战士，专门干这战斗飞的。欣欣，你看这条罗非漂亮不？咋了嘛，欣欣？咱不想跟那种不讲武德的人说话，他还狗了他。我感觉你是故意选了一个好的位置。哟，给你们看一下，你们看一下这条鱼，来，你看到没有？鹦鹉嘴啊，它长这样了，兄弟。你凭啥这么冲啊？不小啊！哇靠，这个罗非是真漂亮！看一下这个鱼的皮毛，哇，好漂亮啊，干干净净的，好漂亮。这力道，这手感真的是爽，打了好像打了个7、8斤的那种大飞一样，啪啪啪的就往前面冲。什么嘛！我靠！才多大呀，兄弟！哎呀，打这个鱼真的太累了。这青色的战斗飞来着的。给我来一条战斗飞。你等一下，那战斗飞这站到你那里去了，你要2只手拔了。让我体验一下。这个飞真的好漂亮。哎，这种短短宽宽的这种罗非是最冲的。还有在这个水库做钓的，一定要注意一个问题。我这边的话也发现了，就是它有效的那个点呢，就是你钓的那种钓点有效的点，面积很小。我只要没有抛对那个点，我的那个动作就很不明显，甚至是没有动作那一杆。只要说我抛对了那个点，那么呢那个动作就很大很明显。所以说有时候我们去找底的时候，一定要找到一块合适、相对来讲比较平坦的地方去钓。如果说是你会定点抛投的情况下，那么那个点子可能只有碗口这么大，那么这个对于你来讲是没有多大问题。当如果说你不会定点抛投的情况下，那么你就一定要找到相对来讲它那个平坦的地方大一些，然后去抛投在那个位置打。所以不管是钓什么鱼，尽可能的抛准一点，就抛一个点，也利于一个窝子的集中，还有呢就是一个节奏的掌控。又给我搞一口，这小罗非真的，而且这种小罗非多的时候啊，我们尽可能的这个饵团不要说拉得太小啊，拉得太小，这小罗非它就已经给你接了。就尽可能的这个饵团呢，就是修的让拉大一点，让小罗非吃不进去，就让我们的目标鱼可以吃得进去。哇！这是啥？这是起竿！哟，我去，吓我一跳！这个鱼，这是什么？大头。大泰林呐！泰林啊！我靠，这啥呢？我靠！我吓死我了！这一下子，呼，直接跳起来了！这！我靠，这个泰林真的是7、8斤的大泰林。对。这个太猛了！我以为是大头。我以为是大，但是它是红色的。啊，欣欣你要注意了啊！啊，这个你别欣欣了，我欣欣这儿连口都没有。你打中这个鱼的话，你要2只手啊，一只手这杆子很容易被拖跑的。
钓鱼要有点耐心。这个鱼定模是不是把罗非赶走了？肯定怕它呀！我靠，这么大的一个7、8斤的一个，这个是啥？这个才叫真正的战斗机。